哇！我叫你拿点来。哼，还不让我吃？哎喂，你看你有点瘦了，这个我就给你吃了嘛，我吃大点就可以了。哇，空气太臭了。它真香啊！怎么样？直接加一点味道是不呀？加了肥皂的味道太好吃了，我都吃撑了。我真的是吃饱一饭没吃饱一饭。